位观众，大家好，欢迎走进中新社中国焦点面对面，我是中新社记者杜燕。从人民大会堂到宾丝带冬奥村，从首都国际机场航站楼到北京大兴国际机场航站楼，与共和国同龄的北京建院是新中国第一家建筑设计院，参与了众多国家重大战略部署和重要工程建设项目。那么北京即将成为全球首个双奥之城，奥运场馆的设计建设如何体现中国智慧，展现中国文化，讲述中国故事？中新社中国焦点面对面邀请到了北京市建筑设计研究院有限公司董事长、总建筑师徐全胜先生，为大家进行权威解读。您好，徐老师。杜老师好，各位观众好。徐老师，作为2022年北京冬奥会北京赛区场馆建设的主要设计方，北京建院承担了哪些场馆的新建与改扩建？北京市建筑设计研究院作为本次北京冬奥会建筑场馆的主要设计方，参与了四项新建场馆的设计工作。一个呢是国家速滑馆宾丝带，一个是国家会议中心27，还有呢这个北京冬奥村冬残奥村以及五棵松冰上训练中心，参与了五项建筑场馆的改扩建工作。他们是首都体育馆、国家游泳馆、国家体育馆、五棵松体育中心以及首体综合训练馆。国家速滑馆作为北京冬奥会的标志性场馆，被认为是世界一流的场馆。那么场馆运用了哪些世界一流的最新的黑科技和智慧技术？国家速滑馆它主要的功能呢，应该是冰上运动。这样呢，它有亚洲最大的全功能冰面，支持我们的运动员去在这里面打比赛。这个冰面呢，我们形象呢描述为亚洲最快的冰。一个呢，它是制冰的工艺能够很好的支持咱们运动员出好的成绩。同时按照国家低碳绿色的要求，我们采用了二氧化碳制冰。这个呢，应该是在全世界首次将二氧化碳制冰应用在大型的公共建筑上。同时呢，国家速滑馆呢，它是有一个全世界最大的锁网结构的屋面。这样呢，它非常的轻巧，同时呢，也是为了减少能源的消耗，这样采用马鞍型，最大限度的来减少室内空调的空间。这样这个世界最大的锁网屋面又采用了中国的悬索，因为一个是它的结构形式是创新，同时呢，在施工上这个锁过去常年是采用国外的产品的，这次呢，通过咱们中国的企业自主研发，这个锁达到了世界先进的水平。同时在这个里面，我们也采用了智慧数字的科技的方法，从设计阶段就采用数字化的设计，项目建成之后也采用了智慧建筑的科技手法。形象地说，我们在这个冰丝带里面装上了一个最强大脑，里面呢，它有这个感知系统，可以感知到这个建筑的温度、湿度、光照、新风等这些参数，通过传感器和互联网链接到我们的智慧的平台上。同时它还有一个强大的运算的计算机的心脏，并有一个高科技的存储。那这样呢，我们也说这个速滑馆、这个冰丝带应该也是一个智慧的场馆。习近平总书记今年初在视察冰丝带时强调，无论新建场馆还是场馆改造，都要注重综合利用和低碳使用。那么冰丝带等冬奥场馆在设计和建设中是如何贯彻这一理念的？首先呢，就是所有场馆的综合利用，目前呢，都是为了这次冬奥会设计新建和改建的这些场馆，首先呢是支持全世界的运动员来这儿打比赛，获得最好的成绩。今后呢，国际的体育竞技还应该是这些场馆的主要功能之一。其二呢，还有大量的时间呢会运用于咱们全民的健身，是吧？
因为习总也提出来，三亿人上冰雪，这样呢，我们通过申办冬奥、宣传、建设，目前三亿人上冰雪的目标已经提前实现了，它已经支持到全国人民的体育健身这种可以说共享的理念、综合利用的理念、赛时赛后，这个在所有冬奥场馆设计建设之初啊，国家已经提出来了。这样通过建筑设计啊，能够很好的既支持比赛，又通过简单的改造支持到赛后的综合利用。谢谢徐老师。从2008年到2022年，北京建院在双奥场馆建设方面承担了哪些主要的角色？两个奥运期间，场馆的设计理念有哪些变化？2022年的冬奥会呢，它的赛时都是在新的发展理念指导下进入了新的发展阶段。突出的特点呢，应该有首先呢就是一个绿色，国家提出来绿色的发展观念。那这样所有的场馆无论新建和改建都达到了国家绿色建筑的标准，对于新建建筑所有场馆都达到了绿色三星的标准，对于所有的改扩建建筑都达到了绿色二星建筑的标准。第二呢，就是开放的概念。开放，我们要做一届精彩的冬奥会，这样呢，全世界的运动员在北京、在延庆、在张家口打比赛，向全世界人民来传递中国在冰雪运动上的发展，同时呢，也是全民健康运动，是吧？向全世界来昭示，也支持呢全世界这些优秀的运动员在北京的场馆和赛场上来打出世界最好的成绩，同时呢，也向全世界来展示中国的发展、中国的建筑、中国的科技以及中国的文化。第三呢，就是共享。因为这一次呢，冬奥会建筑也提出来简洁、共享、节俭办冬奥，大量的场馆都是利用原来夏季奥运会的场馆改扩建而成。比如说五棵松体育中心能够在半个小时之内实现由篮球赛场向冰球赛场的转换，国家游泳中心就实现了由游泳的场馆向冰上运动场馆的转换，这是个共享的理念。当然呢，所有这些特点有一个巨大的支撑，就是科技。从夏季奥运会到冬季奥运会，中国的科技有了长足的发展。在这些建筑中，通过中国自主科技创新的技术来支持绿色开放共享的这些理念。人们常说那个伟大的建筑呢，都是一个时代经济科技最高水平的一个具体的体现。在十余年间，我们国家在经济科技文化方面都发生了巨大的变化啊。那么您作为一个建筑师，在您看来，从夏奥会到冬奥会，北京城有哪些变化？好，我感觉呢，应该最大的变化呢，就是一个高质量发展的变化。2008年开夏季奥运会的时候，中国还处于高速度发展阶段，还有很多城市的功能是吧，城市的基础设施还不完善。到了2008年之后，从城市到建筑是吧，到景观环境，到城市的治理，都发生了很多的变化。比如说现在呢，这个交通问题、城市问题、人口问题，然后空气问题都得到了很好的解决，反映到这个具体的建筑上。比如说当年2008年是有咱们的 T3 航站楼，然后到了这个咱们2019年建成了大兴国际机场，这样呢它更加的集约、更加的高效，同时呢它的科技含量更高，同时自主科技的比例也占到了很大的这些比重，同时呢还是以绿色人性化为它的前提的条件。非常感谢您的解读。各位观众，本期中国焦点面对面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